对头到落尾阮会当领受你满的恩典，对正道对诗歌会当互阮造就。阿们感谢基督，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
各位兄姐平安。即马请咱用敬虔的心来敬拜咱的上帝。恁着感谢上主，求叫伊的名，伫万民中保养伊的作为，着对伊吟诗，伊唱歌学乐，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做。即是请咱做伙来吟诗赞美上帝，圣诗305首，我的心心，你着唱歌，请兄姐起立来吟全首。
者。这时，请咱同心压头来祈祷。主，这时阮安静阮的心，来到你的面前，就亲像玛利亚共款，静静坐伫主的脚前。阮意爱听主讲话，因为主，你的话就是活命的米粮，是光，是光，照阮心内黑暗，也是光，要带阮行伫上帝你爱阮行的道路。这时，阮恳求圣神自由运行，做工伫阮的中间，互阮有受教的心，互会当听的耳孔，互上帝话的真理入到阮耳孔内，伫阮的心中结出好的果子，来荣耀主你的圣名。我嘛恳求圣神做工伫阮中间，互讲的甲听的，边边拢得到上帝的扶持甲帮赞。愿阮喙所讲的每一句话，拢是主你所欢喜的。时间过得真紧，已经进入下半年。有一批学生准备进入因后一个学习的阶段。恳求你赐予每一个毕业的学生，无论伊是对幼儿园、国小、国中、高中，还是大学等的阶段来毕业，拢会当伫下一个阶段中间有好的学习甲成长。虽然难免有困难甲挑战，但是有你所赐下的智慧甲能力，因都要伫中间经历搁较侪的突破甲丰富。这段时间，相信也是真侪学生面对考试，因中间嘛经历真侪压力。恳求你赏赐每一个学生，互因平常时所学习的智慧，会当成做伊一生有路用的能力，嘛会当互搁较侪人带来祝福。咱特别要为着投入这场的青年来祈祷，恳求你互因会当尽力适合发挥的这场，将因所学的做上好的运用，发挥中才。为着搁较侪人带来祝福甲帮赞，因为有你的同在，因就有教业因的稳定来面对，搁赢过遮的一切。最后，我嘛要感谢你亲自呼召罗牧师全家进入咱公园教会这个大家庭。愿主赐予阮每一个同工来成做黄牧师甲罗牧师的好帮手，做伙同心合意来完成教会逐项的事工。亲爱的主，感谢你愿意成做阮生命的好牧者，带领陪伴阮行过人生每一个阶段。搁一摆将阮头前人生的道路交伫你的手中，恳求你时刻甲阮同行同在。我安尼感谢、恳求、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接下请咱做伙来交谈启应文。启应文第52篇，也就是阿摩司书第5章。恁着找做猫鼠甲田鼠迄位。叫海水来摒伫地上。你互强敏的人忽然灭亡。恁怨愤伫城门口主持公道的人。因为恁欺压善车人。恁用雕琢的石头起厝，毋过袂当踮伫迄内面。我知恁的罪过有偌侪。恁欺负异人，受报咯。所以同大人伫即款时，话真正无讲话。着追求良善，毋通追求邪恶，才有活路。
着万分谢恶，义爱良善，审判的是主持公道。上主讲，我也无阁看轻恁的罪歘。虽然恁献烧化祭甲素祭互我，恁献肥的精死做平安祭，恁唱歌的声就离开我。总是着互公平，亲像大水直直流。只是请咱来讲授上帝的话，记载伫加勒太书第5章第22节，搁有哥罗西书第3章12节到14节。加勒太书第5章22节。毋过圣神所结的果子是仁爱、欢喜、和平、忍耐、仁慈、良善、忠实。搁有哥罗西书第3章12节到14节。恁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是伊所疼的，所以就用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忍耐做衫穿落去。恁中间若有纠纷，就互相宽容，彼此赦免，亲像主有赦免恁，恁嘛着安尼相赦免。遮的以外，着搁加读疼心，因为疼会互一切连结完全和合。圣经读到遮，愿上帝赐予听伊话的人。只是咱要邀请圣歌队来赞美，因所要用的诗歌是恩典，咱请圣歌队。
咱感谢新歌队献就遮尔美妙的歌声。这时，咱要邀请本堂的牧师来讲道，伊要分享的题目是信心的果子温主。咱请牧师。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咱要持续来讲起信心的果子，拢总有9个面向。听是伊的根基，但是表现出伫9个方面也会一个表现。所以今日咱要继续来讲起第5项，就是温主。忍耐、喜乐、和平、忍耐、温主。伫英文的中间，温主是 kind， 这是讲到有一个亲属的关系的字根 ，kins。意思是讲有温主，对待别人的时阵，会将对方就看做那像家己的亲人、亲属同款，而且有迄种亲情的感受。所以伫这亲情的感受中间，伫对待内面会表现出关心，对这个人的接纳，互这个人温暖。有一个真平安，真透放自由的一个心情。所以你若甲有温主的人相同做伙，你会感觉有一种真通亲近的特色。甲伊做伙也真快乐。我打开的时阵，杨某部校牧有一个同工，我真爱甲伊做伙。去到遐，就是有一个如沐春风的感觉。坐伫遐。虽然无讲介熟，但是坐伫遐，伊咧笑笑，对你安尼真好。所以你安尼甲伊讲话时，你就将真侪这个心情啦，做这代志甲伊分享，甲伊伫迄个所在讲互伊听，带互你一个真平安的感觉，真温暖的感觉，那就亲人安尼受到真大的接纳。所以伫这个人，亲像感受到温主。所以伫温主中间，较毋是讲到我互啥物啊，即个物件。我付出啥物件，有时阵就互你感觉有一个真温暖的感觉，这是这种特色。所以温主，若是讲到伫个内面有疼的根基，当然温主根据内心中间迄个疼，但是你必须要有一种的表现，互你会当感受这个疼实际上表现伫外口共款，亲像穿衣服共款。所以，亲像成年老酒，有时阵新的酒你泡几时，安尼真苦真涩，然后愈陈年的酒，愈久的酒，伊就慢慢食起来，就爱真香醇。外在表现，我哋感觉温主，亲像一个人穿外衣共款。有真侪时阵，咱常常伫过去有一个真无好的经历。咱对别人好意，去互别人曲解。别人对咱有一个故意的伤害，是利用咱的良善、咱的疼心，占咱的便宜，互咱吃亏。所以伫这相处的中间，你就感觉讲，我最好是保护家己。最后中间，我若要施到温主的时候，我需要考虑看卖。互人的时阵，会感觉互起笑的袂，互人利用的袂。我是毋是保护家己，莫互别人来伤害我？我若是受到不好的款待时，我是毋是应该展现我的魄力，以恶报恶，报恶，我来报复，互伊知影我的厉害，安尼。所以最好伫我人伫我心中看一种威严，看到一种的强势，看到一种气力，安尼若看到我时，心存敬畏吼呢。唔敢对你安尼乌白来安尼吼，气场很强吼，气场很强吼安尼，咁是安尼吼。即位你感觉讲，即种的人你若甲伊做时，小可安尼行，最好保持距离。哥罗西书第3章迄个所在讲到一个情形，你讲咱每人有旧的本性，这个本性就是生气、怨愤、恶毒、诽谤暴力的言语、霸凌，所以你感觉讲，甲伊做时就感觉真大一个惊吓，非常适宜最好保持一种距离，这是温主的一个相对。哥罗西书第3章继续讲到，咱既然是上帝的
竞选的子民是伊所听的，咱就用怜悯、慈爱、谦卑、温柔、甲耐心做衫穿落去。披挂穿这物件，温柔、怜悯、慈爱、谦卑、耐心。穿衫来讲到，这是一个主动的一个选择。所以就那像你一天要出门的时候，经这个衫肚中间内面的衫，到底我要穿倒是输？可能这是表现你家己的体面，还是较朴素，让人感觉甲你做伙的时阵有一个真自然的感觉。所以你要穿啥衫的时候，要有一个选择，我到底要穿啥物衫出去？所以伫这个作来讲到一项，咱既然是上帝的选民，当你咧做衫，当你咧穿衫的时阵，当你咧选择的时阵，毋通亲像旧的人。旧的性情，甲人对待的时阵，充满万分苦毒、诽谤、言语，带来伤害。咱是伫你的心中有一种的温柔、谦卑、温足，穿起来，甲你相对待的时阵，感觉这是非常舒服的。互人关心，互你接纳，你有温暖、有平安，甲你做伙是如沐春风，啊，非常好的一个经验。这是主动选择所穿的衫，温足来自咱非常开阔的心。有时咱对别人所的需要，拢无真注意，视若无睹。有时常常埋怨，为什么无人来关心我？伫教会中间，我较早捌拄这个代志，无说你拢无来教我拍招呼。礼拜煞的时阵，你就甲这个讲话，甲迄个讲话，都无爱甲我讲话。我你也知我教足一人爱讲话的时阵，你来边仔甲我拍一个招呼就好。我都徛等边仔看你来甲我拍招呼的袂好咧。对安尼吼。有一边佫较趣味，有一边讲牧师，好，我伫头前安尼吼，一直咧看，一直咧看。看你看到我的袂吼，看你会当甲我拍招呼时，我讲我都当时毋捌拄着你啊。我讲哇，迄条路我行这边，你行迄边。我一直咧看，一直咧看，看你都注意到我的袂？我行拢嘛看头前，我有咧看边仔啦，安尼。我若后摆若行路时，想安尼左顾右盼吼，看这熟悉的人，看会友无，别记甲伊拍招呼。你看这，有一寡人，那是真注重伊家己本身。温足的真大脱害就是自我中心。我的习惯吼，这是我食饭的时间，我困中昼的时间，不要打扰我的作息。有啥物需要，等我困车较讲。唔通反对我的看法，唔通反对我的观点，挑战我的权威，唔通损害我的利益，在照我的期待好好来表现，我会当满意。你会发觉，真侪咱的考虑中，拢是对我最中心。对我做一个出发点，对我做一个标准。所以，在这个情形中间，伊无法度做一个温柔的人，因为所有人拢会符合伊本身我的自我这种的要求的时阵，伊无法度互人一个要求，互人一个温柔。所以有一句话安尼讲：如果你若是行你要到自我的世界，愈行愈深，你的世界就愈矮。如果你会当行出自我，愈行愈远的世界，愈行愈远的时阵，你的世界就愈来愈开阔。这就讲到咱的温足的一种必须要的条件。时了温足，乃是利益有别人，用别人做你的出发点，用别人做你的利益做你的目标。爱是不求自己的益处。所以，如果你若行家己自我，还是选择行出自我，这个无共款的方向，会决定你的温足喜乐伫别人到底有偌大，到底是期待别人对你你的期待温足，还是你会当喜乐别人所需要温足？我伫读西人院的时阵，当然是全时间咧读。我过去服务的机构是迄个路加传道会。我去读的时阵呢，有真侪这的董事。因为同工真久，所以伊拢固定会对我一寡关心的奉献。我要毕业的时阵，其中一个董事请我食饭。
因为我要读的时阵呢，因小我期待讲，反正你去读师院了，你敢会当搁转来？阮逐日支持，你转来阮遮搁继续服务。当然我无答应，我讲这何使读师院了是上帝的代志吼，我怎啊袂当决定？后摆互上帝决定。所以这个当时甲我食饭的时候，我心内就有即种的想法。伊是毋是代表我较早工作迄个所在？请我食饭讲，你即摆毕业啊？要敢要转来你原来的所在，继续服务，安尼。这中间我嘛足侪当初在咧支持私下。伊本身是台北一个真大间的教会，迄个和平教会，迄是团队服饰。所以我第二个想法，伊敢袂讲我若毕业了，伊期待我去和平教会甲因做伙同工，所以我就安尼甲伊做伙食饭。有两种想法了，我就对伊讲多谢你过去对我的帮赞。即摆我要去毕业，毋知你对我有啥物期待啊无？这是我私下的想象，因为有头前迄两种想法。等于到原来机构，还是去到迄个教会，你对我有啥物种期待？总是感觉讲你对我遐尼好吼，对我遐尼付出一定有啥物目的安尼吼。伊回答一句话，伊讲我是真单纯，上帝感动我，甲你支持。你未来的方向，你的服侍，我无有任何期待甲要求。听非常非常的感动。我相信伊若是共款，伊个囡仔嘛是读医学院，但是后来即摆做牧师。袂因为讲真好这表现，以前做到啥物成功的物件，也上帝做因第一点。所以囡仔现在，阮看因大汉，则慢慢地教会咧做牧师。上帝透过真侪人对阮施乐恩助，非常丰富，所以阮就有一个目标。也是一种的态度，这个态度就是尽所有的可能性，尽大的开力，好好款待别人，成全别人，施乐恩助予别人，互人对咱的心就得到真大的帮助，亲像我对真侪人，也是对上帝得到真大的恩助同款。圣经提摩太马太福音第7章讲到，别人施乐恩助，你希望别人怎样对待恁？恁就爱怎样对待别人。然后箴言11章讲到，施乐恩助的人，家己会当得到上界大利益；对别人残忍的人，最后家己受害。所以学习一项，圣经内面讲到，咱得爱常常对别人施乐恩助，找机会施乐恩助。加拉太书第6章讲到，你若有机会，就要正人行好。若有机会，有时机会发生伫你身躯边，你必须要去做；有时机会，你必须要拍开眼珠去看到，到底机会有出现伫遐无？咱有一个开花的的时阵，咱就常常机会伫边啊，会当发现别人的需要。当然，恩助的行动有时必须要付出真大的代价，所以咱真适合这个撒玛利亚的譬如，这个撒玛利亚好的撒玛利亚的人，伊是冒着性命危险，就这个伫旷野受伤的人，带伊到客店的所在，然后付出代价，提供一笔的钱，对这个客店的经理讲，安排一个房间给伊，找真好医护人员来帮助伊医治伊。直到伊会当完全，所付出的代价，我替伊来承担。那姊妹，咱咧读这个圣经的时候，就感觉讲非常安尼真浪漫，还是讲这个就是真好一个故事。付出代价，如果咱伫迄个情形中间，你愿意吗？较早我捌伫这个所在分享过去一个经验，差不多30几年前，我搁伫乡村基督教病院咧上班的时阵，我本身是做社会部服务部，佮包含真济教会内面福音的事工。后来有一个牧师、宣教师，伊倒去台湾休困，伫瑞典做传教士，然后来到乡村基督教病院，我做伙同工。所以阮有一遍要去台东遐办一个营会，因为阮有承办路交传道会国际全国性的营会。迄阵要去到台东，路是2条线路，无像即马安尼4线道安尼，吼，砰砰砰足紧的。
迄阵是迄两线道吼安尼，两线道边啊拢总石头啊安尼。所以阮两个开车，差不多到半点钟去到台东以前的路，两个开车边啊一个乌托邦，摔伫遐，一个人趴伫路边，伊的动作是要爬袂起来，全身躯拢是血。所以阮两个开过遐的时阵啊，有人跌倒受伤，然后我的车佮继续开100公尺。这100公尺，这是非常非常，这个真大的挣扎。你会知，你若是落来救助的时阵，你会发现什么危险？你若将伊扶起来，你的车拢总毁。你若将伊送到病院，为什么你要送到病院来？这个人受伤，甲你有啥物关系啊？无？车可能无弄着，但是你后壁叭，反正伊就行一条转杀去路边去。所有的可能性，所有的危险，拢有想到。所以阮两个伫交会的反应是继续开，这是危险的所在。100公尺了后，还是回去吧。两个人拢有这种想法，两个人都有这种想法。一个人伫路边危险的时阵，你要救助无？当你若要救助时，你有这种危险，为付出这个代价，你无得想象的。但是伫后来，我必须要安尼做。第一项就是因为伫你内面，上帝恩主，伫你内面，这个人伫帮助内面，你也共款想到救助会发生的代价甲危险。但是你若无救助的时阵，伫你心中一定有这种阴影。这个牧师、宣教师，竟然见死不救。我知影，这个人见死不救，因为伊无讲爱停落来。伊可能嘛想到我这个黄铜佩见死不救，很好的基督徒，足健起的基督徒，然后伫教会伫病院内面做福音的工作，这是存在的两种阴影。但是我等阮这个所在讲到，回去吧，就等来。所以驶到伊边仔的所在，阮落车要去扶的时阵，就听到救护车。迄阵拢无手机啊，迄阵拢无手机啊，拢无道理到啥物货。所以有可能倒伫迄个所在真久的时间。后来救护车来时，阮伫遐停一下，看因送去救护车，阮就走。因为阮有做这个代志，所以阮现在伫这个所在会当真勇敢做这个见证。我们有遇到这样的挣扎，冒险要救无，但是阮得胜。喜乐恩主应该做，虽然可能有产生代价。搁一边伫迄个车头和平东路的所在，真大十字路口，嘛是共款啦吼。迄阵拢也搁真早的时阵，所以看到一个车祸发生，我迄阵驶上我车，嘛是共款嘛，送去到我的车顶，送去到真爱病院。伫遐的时阵，送了后，因送你比较急诊，修为伫遐，请留下你的身份证号码。请留下你的车辆号码。你所来惊到要死。主要老伫迄个所在，是不是有后来有一寡无多撇面的麻烦？是毋是承担什么责任？这种想会到的，咱必须要付出代价。但是伫迄个所在，你无做袂使，因为这是伫你心内一种温度，必须要随便咧做代志。兄弟姊妹，有时咱感觉喜乐温足，到底我会当做什么？我也无真大的资源，也无真大的财富，我会当帮助别人什么呢？犹太人伫普珥节有一种真好的风俗。伫迄天的时阵，虽然上界困苦的人，也会当找到一个比佫较颂扬、佫较有需要的人，送一个礼物。伫迄天的时阵，每一个人拢有一个喜乐温足的机会甲能力。所以伫这所在所想的，咱就讲到，好好用温足款待你的厝内人。伫教会内面有一个新的朋友，咱互伊真诚的一个招呼，送一个小小的点心，用电话彼此来请安。一分享喜庆的时候，咱来出席来表达，咱同甲喜乐的人同欢喜，甲哀哭的人同哀哭。如果咱也常常会当来用心来观察，伫咱身躯边的人会当充满真正有需要的人。这人真能力，真有能力，
真熬，有可能今仔日伊心情无介好，哭丧着脸，心情安尼表现无介好，可能是一个问候，是一个请安，对伊来讲是一个真大的帮助。咱拢会当伫逐种的时机，用无同款的方式表现咱文字的行动。上帝文字显明伫大自然中间，伊要求者回报，真慷慨、真主动、喜乐稳定。所以圣经诗篇33篇讲到，遍地充满上帝疼，甲伊的疼所赏赐予咱的丰盛。上帝文字非常的大，毋是因为根据咱别人的条件。这个人是我真好的朋友，我写了文字；这个人我看较顺眼，写了文字。这个人都感觉袂歹，写了文字。啊，迄个我感觉互离较远咧吼。啊，迄个咱最好莫插伊。啊，迄个若要拜托我的时阵吼，最好是莫磕着较好，磕着啥物人磕着伊就安尼真艰苦。但姊妹，伫个所在毋是根据条件，也毋是要得着人的报赏回报。所以马太福音讲到，上帝互日头照歹人嘛照好人，落雨互义的人嘛互不义的人。这是上讲到文字的讲台。过去呢，我少年时若拄着别人去食伫边仔时，都感觉丢个5块10块吼，后来都无啥爱啊。为什么？因为都常常拄着迄一寡职业乞丐安尼吼，感觉真可怜。听讲吼，你若互伊的时阵，暗时拢去夜总会啦，吃大餐、国宾饭店哦。有一摆拄着去食，嘛是来求讨。伫早起时早前的时阵，伊就讲我安尼一工吼，会当啊收50箍，吼，我就一个月当安尼1500箍的收入，安尼差不多有啦，1500箍2000箍，迄阵薪水真低呢。我想想，吼，1500箍2000箍的收入吼，比阮咧上班的钱较济。因为我想，我职业做汽车做职业敢袂歹啊。后来看到这时候无啥爱互人，有一个兄弟伊拢互人。我讲啊，你安尼吼，疼心可能较伤过奢侈吼，安尼有可能是无需要的人，可能是职业的。伊讲一项，我听嘛是真感动。看到伊的时阵，伫我心内有一种怜悯的心，我就互伊。伊要怎样用我的怜悯，我毋知影。但是这个时刻中间，上帝互我感动文字的心。我一个听这就是咱写了文字常常真一个判断，甚至咱个人判断。当然，贴心爱有智慧，但有真济时阵，即真济判断的时阵，阻止咱写了文字的心。可能是一种真假的判断，可能是咱家己心情的判断，可能是讲咱良心好歹的判断，也是我感觉心情好不好的判断，也是对方甲我互动的关系的判断。写了文字，上帝是有真开阔的心。上帝文字嘛显明是对人的忍耐甲宽容，特别是对有罪人。出埃及书迄个所在讲，出埃及记迄个所在讲到，咱的上帝欢喜怜悯人。伊欢喜施文字予人，伊有丰盛的慈爱甲诚实，伊千万的人彰显伊的慈爱，赦免伊的罪孽甲伊的过犯。到伫咱生活中间，有所书就讲到，这个真大的文字来显明伫咱主耶稣基督的救恩。伊透过主耶稣基督伫十字架完成的救恩，伫基督内面。咱所写的文字是何等的大！你来讲，恁得救是因为恩典，也因为信。所以主要所基督的救恩，对咱有罪人，这是上帝非常大对人的忍耐甲宽容，伫所在写了上帝拯救的文字。当伊写了这个文字的时候，伊受伤，伊付出真大的代价，是为着咱。死伫十字架顶。上帝既然安尼疼咱，既然写了这么大文字予咱，咱熟悉上帝的人嘛，就应该安尼唱文字。所以，
恁着彼此用温柔相款待。这是咱中间必须要有的一种行为。疼是伊基础，疼是永久忍耐，抑阁有温柔。加拉太书第5章讲到，温柔是上帝所结的果子，而且有温柔的人，就若像成就共款，生命非常鲜实。这是基督徒生活的一个标志。有一个诗人 Robert Burns 伊安尼讲：有温柔的人，上该亲像上帝，因为上帝满有温柔。有温柔的人，上该亲像上帝。咱必须要有温柔，也应该有温柔，因为圣神将上帝的性情、温柔的性情赏赐予咱，而且透过咱来显明上帝的温柔。穿温柔的衫，这是别人对咱接待咱，甲咱相对应的时阵，因所感受到的。安尼，咱对咱身上来见证上帝是满有慈爱的上帝。所以，伫咱环境中间，我相信，如果咱习了温柔，温柔会培养较侪温柔。就咱像炭火，你若放伫冰冷的所在一地，来慢慢失去伊的火焰。但是如果若是大家做伙时阵，迄个炭火就愈烧愈旺，带来温暖。所以伫教会中间，咱学习用上帝温柔相对待；伫教会中间，咱彼此用温柔关心服侍，互咱教会人进入到咱的教会时，有温暖、有平安、有一个喜乐、有一个讨棒、有一个自由。伫这所在感受着温柔的快乐，温柔会真正做吸引人的一个教会。温柔见证，咱这教会是属于上帝教会。因为显明上帝温柔的本性。来，三甲来祈祷。所以我拢伫你的温柔中间，受到你真好的款待，我真勇敢来到你的面前，因为你无孤断责备，主你也无上施了审判，因为你的怜悯赢过审判。主你是阮的主，阮的牧者。伫你内面得到安息平安，有温暖，所以阮常常真好胆来到你面前。上帝啊，但愿我嘛真做一个真通亲近有温柔的人，真做一个有温柔的教会，人欢喜来到这个所在，甲阮相亲近，也伫这个所在体会上帝你温柔的快乐。愿你的温柔喜乐伫阮众人，阮会当明白。愿阮会当喜乐温柔，来显明上帝你温柔的本性，来见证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是请咱做伙来回应的诗，信诗481首。咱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请兄弟起立来吟全首。
者请坐。这时，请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书献的同工。主对贴旁，阮的天父上帝，阮一切所有拢是对你所来。愿上帝互阮诚侪逐项恩赐忠心的好管家。愿甘心乐意献上阮的恩赐才能来服侍你，嘛献上阮的金钱做你所用，表达阮的感恩，尊荣你的名，愿你感纳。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请坐。这时要来报告，咱先邀请美生长老来欢迎新朋友，有报告小会所决议的一寡事工。各位兄弟平安。首先，咱要来欢迎一个新的老朋友黄建宽先生，请起立。请坐。伊是瑞琼姐的弟弟，请坐，请坐。嘿，欢迎你有闲常常来公教会，甲阮做伙聚会。好，咱即摆掀开周报第2页。第一项，罗牧师的就任。教育牧师受职的礼拜，定伫8月11号下晡3点举行，欢迎兄弟参加。电子版的邀请卡已经伫教会逐个小组甲团契已经转发，请大家邀请逐个小组的会友参加。若是你有需要纸版的邀请卡，请到干事来甲索取好，为着要统计出席的人数，搁要准备自助餐，请会当出席的兄弟伫1楼登记。请问在座的已经决定要参加的，请举手。好，感谢主。较听仔去1楼的时阵，会记去签名看你是要参加典礼，还是要参加结束了后的自餐。好，第2项。
7月13有开小会，决议的事项有4点。第1点，圣礼典旁边的事项以现任的长老优先安排，若有需要会邀请名誉长老也是轮休的长老来帮赞协助。第2点，咱要接纳展顿夜新学生伫本会实习。第3点，明年咱要聘请财务组的会计，伊的工作性质是 part time， 有薪水。第4点，订定本会关伫采购甲施工活动专案奉献的规定。既若要采购，也是施工费超过1万块的，爱报请小会通过。若是会员好会，也是小会，也是中级会通过的采购甲施工活动，由小会根据实际的需要列做专案的奉献。会开奉献证明予你，若是无经过同意，若是无同意吼，若是小会无同意，就袂使用家己的，袂使用教会的名义来募款，也袂使要求教会来开立奉献证明。会友若是有物件要免费赠送教会，会当由小会也是中级会看有需要无来决定要接纳无。嘛袂使因为安尼就要求教会来开立奉献证明。第3点，小会决议7楼有采购影响的设备，有算是13万块，因即马阁欠，因的钱阁无够吼。你若是有感动，会使请大家为着影响的专案来奉献。安尼以上。好，后面我来报告。还有咱少年团契吼，因伫8月13号到18号，因要举行国高中生的环岛。因有做一寡饼干、奶酪，还有果冻，就是请兄姐能够就是支持他们。对，那他们其实他们在环岛的时候，他们会住在各个教会。那这些奉献的钱，他们会奉献在就是各个教会里面。那他们也运用了一些我们公园教会的一些资源，像电啊、烤箱等等。所以他们最后剩余的款项，他们会再奉献回来我们公园教会。所以请兄姐能够就是慷慨解囊，能够支持他们这样。对，那再来就是。我们暑假期间吼，咱有开放601教室，互学生来读书。时间是拜1到拜5的9点到暗时6点。那就是有学生也是因的同学有要来读书的，会当来咱教会做伙来读书安尼。对咱2个位牧师因放假的时间是，牧师是拜1。放假罗牧师是拜2，咱中间拢有干事，拢会当，互咱有，咱会友有啥物需要，咱牧师甲干事拢会有伫咱教会中间，安尼。那教界消息吼，就是那个新竹中会的平安飞行动教会，你今日下晡2点有。地牧师的就任牧师，阁有道牧师的退休感恩礼拜，阁有咱新竹中会松年部有一个音乐布道大会，伫8月9号上午10点，伫洪恩教会。要报名会当咱明泰长老来报名，伫7月31号截止。阁有咱客家宣教的琼林教会。因伫8月4号下晡3点，就是献堂的感恩礼拜。牧师是黄伟伦牧师，伊捌伫咱教会中间来实习安尼。牧师有没有要补充？迄个国高中生的毕业典礼吼，因今年真做
产品啊，真认真趁钱，安尼。啊，所以除了奉献因要去大教会以外，我才讲啊，你若当不要跟爸爸妈妈拿钱也不错啦吼，自己赚钱赚旅费吼安尼。所以呢，安尼过6工拢做到真暗安尼吼，人拢变暗啊，到无输变暗啊。那所以今仔日啊，因着卖了就无不可卖啊，吼安尼。啊，若有需要订的人吼，去干订啦，吼私下订啊，教会卖公开卖是到今仔日吼，所以咱来支持啦吼。啊，一个50块，你嘛不一定爱出50块啦吼。喂，这是一个饥饿行销吼，因为产品做好，可能3样如果100块，你也可以买200块啊，吼，来支持一个安尼吼。好，无数的休假是拜1甲拜2啦吼，不过这中间，比如讲我休拜1，我拜1上班，但是拜2若是有拜2爱去开会时，所以会加入无事，小可调换一个时间吼，尽量互咱教会每一工拢无事伫咧安尼吼。好，那个我们欢迎陈嘉凤姐妹，陈嘉凤姐妹在吗？好。好，这是秀香的朋友，非常欢迎你哈，来这边来聚会。伫咱中间有真侪这朋友啦吼，伫教会内面非常欢迎你希望你咱的教会当真做你真好属灵的家咱三同来敬拜上帝。这是请咱做伙。哦，对对对。今仔日咱阁有一个团体吼，摇动剧团常常伫咱这个所在来义卖这物件吼，所以因需要真大一个经费啦吼，所以毋是咱无款不过义卖咱想要来支持这个时间嘛，请迄个摇动剧团同工吼来小可介绍因摇动剧团现在这个情形吼，咱有一个恩慈的心然后接待咱无共款的团体来到这个所在来当做这个分享。真好，我当安尼。牧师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是亚当剧团的同工吼。今仔日过去3年是新冠疫情嘛，对无？其实剧团是完全无法度无活动甲演出的，所以做辛苦的。但是感谢主，我即摆会当徛伫遮，甲大家分享，表示啥？就是阮剧团搁我的吼，感谢主，今年特别是为7月开始，阮有做侪活动甲演出，开始进行吼，所以甲大家分享一下。阮即摆阮的基地伫桃园的中立一个圣德基督学院内底，阮甲遐个礼堂改做一个专业的剧场，叫做亚东艺文中心伫内底，阮想要演出甲培训。都有拍摄一款影片，所以你若会伫迄个 YouTube 顶管搜寻亚东剧团，拢会当找到咱的影片。好，因为疫情已经过啊，所以一寡团体拢会来去咱遐去包场。阮透早赛车过来，差不多1点钟以来就到坐车嘛足方便的，所以欢迎。各位兄弟姊妹会当定来咱的剧场来行的，来踅踅安尼，吼。咱1楼有一个咖啡厅，有一寡团体嘛会来办迄个小组，阁有读书会，所以做好用的一个所在。即马吼，为7月开始，因为剧团有做侪衫嘛、戏服阁有一寡道具。其实咱家己要用的道具甲戏服，咱拢会留起来，但是阁有其他的。放伫遐无使用做可惜的，所以若是即马有一个跳蚤市场就是用做俗的价格还是奉献来甲遮的物件摕走，希望讲遮的衫还是道具会当用愈好的即个用途吼，所以恁若是想要来看看的，说话会当敲电话来甲阮预约一下，阮会当安排阮同工。带恁去看，佮介绍。阮8月13号到17号，伫咱的剧场内底吼，有一个音乐歌舞剧的夏令营。
我知影即摆已经时间足紧啊，所以上主要是请兄姊妹为咱祈祷希望讲迄个夏令营当顺利的进行。但是恁若有兴趣，还是恁有熟悉囡仔，还是青少年做甲伊迄唱唱跳跳的，阮明年的迄个寒假，阮计划搁办一遍。所以这是2020年伫迄个咱圣诞节时阵伫咱剧场的演出，即个夏令营就是用即个演出内底有4条歌去做一个训练，咱互大家看一下。这个世界是上帝我们天父创造的世界。这是天父创造的世界。这是天父世界，孩童侧耳要听，宇宙唱歌思维响应，全身作乐同声。This is my father's world。内底囡仔上细汉应该是国小1年还是2年，上大汉的是国中。我希望讲用安尼的演出去训练愈侪囡仔甲青少年，要创啥来用艺术继续去传福音。所以后一个活动是8月29号到10月13号，是一个情境式的体验。阮结合游戏甲戏剧，互大家来体验这个活动，叫做《王子公主喷火龙》，互大家看一下。所以请大家为这个夏令营祈祷吼，来喊拄仔讲的这个王子公主喷火龙。看这预告片看起来做热血的吼，这毋是定青少年甲囡仔来参加的活动尔。阮过去已经举办超过130场啊，上细汉的0岁，迄爸爸妈妈爱的，个走礼拜算啊。上年长的是差不多86岁的长辈嘛礼拜算，所以全年龄拢总合适的。这个活动佮讲啥咧？佮讲团结。很多内底上大的敌人是啥？喷火龙嘛，喷火龙代表讲咱生活当中会拄到的敌人，佮有困难。但是咱拄到的时阵，会记住一件代志，最重要的就是咱边仔拢有咱的伙伴，毋是阮一个人尔。上厉害的伙伴是啥？是咱的上帝嘛。佮有啥？阮的家人、咱教会的人、朋友、同事，做侪人安尼。所以是一个团队建造甲关系建立的一个活动，非常适合咱小组团契，佮有恁若是有给关心的些新朋友的话，拢会当带来参加，也是你是家庭亲子家庭，拢会当来参加吼。每周5到礼拜日，每一场是12个人到20个人。若有兴趣的话，会当伫聚会了聚会煞会当来找我。即摆已经开始给报名给登记啊。OK， 阮希望讲用咱的演出也是活动去训练愈侪年轻人，用年轻人去继续传福音，所以嘛有继续找咱实习生吼。很多讲有开始有一寡演出是去不同的城市去演出，请弟兄们为咱祈祷。金花椅子，这就是我椅子讲的是咱生命的主权，应该是伫上帝，也是伫咱家己，所以。我想为咱祈祷，
嘛甲大家分享，讲阮的团长甲导演即摆拢伫加拿大迄个多伦多开展遐国际事工，嘛请大家会当继续为因祈祷吼，因为总不容易的。伫遐甲在地的白人剧团做伙合作，有制作一个音乐歌舞剧叫做《Golden X》，每年2月到4月要来台湾，特别是要去校园，所以你若有老师也是学校，希望讲安尼艺术福音艺术会当入味的话，请甲咱联络吼。还有一个计划是帮助咱亚东剧团会当甲一个纾困还款会当足紧的行了。这是买咱的物件，其实就是一个支持的方式。所以即摆这个计划咧，已经超过应该是超过74%继续给运作中。所以请大家继续为咱剧团的迄个经费会当来祈祷。今仔日有炸一寡义卖物件，嘛有咱手做的迄个柠檬塔、肉桂卷煮伙了会当来参考一下。请大家继续关心剧团的消息，为咱祈祷。报告到这，多谢。咱感谢亚东剧团的同工来报告，咱也有感动的，嘛会使来，就是来甲因支持。只是请咱来吟上英的诗，信诗399首，愿上主大仁爱，吟诗煞请牧师祝祷，请兄弟起立来吟全首。主，你是满有慈爱的上帝，主你是乐温主，利用主耶稣基督的听，上界大的温主施恩予阮，予阮会当得到上帝你的听，得到上帝你的温主，得到上帝你百般的赏赐，遍地充满上帝你的慈爱甲丰盛。阮的人生中间嘛是感觉有上帝你的荣耀，甲你的丰盛，扶持阮一生丰盛的人生。愿咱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守护的平安、喜乐、丰盛和温足，甲咱正人三甲地地，对大到永世代无尽。阿门。